里的最重要的关系。我的意思是，这是一个庞大强盛的国家，它将继续增长，但我们的利益势必会与他们的利益产生冲突。为了避免战争并维持世界的和平稳定，我们必须管控好这些冲突。显然，在某些领域，其重要性对美国而言是不可言喻的，不言而喻的，以至于我们必须提出这些问题，而且我们会继续这样做，总统也将继续这样做。此外，也可能存在一些合作领域，我们要确保自己不会放弃这些机会。所以现在这个情况，这个关于川普到北京这一系列史蒂文，因为从昨天晚上和今早上我们已经说了很多，你怎么看啊？因为这件事情，对吧？我觉得很复杂，包括像卢比奥，他这个随着川普一起来到北京，包括川普带了非常非常多的人到北京，所以就是这件事情可以看出来什么呢？美国跟中共国之间需要去算的账很多，是吧？需要去解决的问题也非常非常多。但是我觉得值得我们去关注的一点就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基调问题，因为不管美国有什么态度，因为美国讲白了嘛，很多事情就事论事，他必须见了你的面就要跟你掰扯。所以更有意思的是什么呢？更有意思的我觉得是中共国他针对这一场访问的这个态度，他没有过度一再的去渲染中美之间的这个合作或者说是要这个促进两国什么外交关系，利用什么元首外交来进行一系列的这种更深层次的接洽。这一次好像我觉得在这个中共国的发言层面都显得非常的淡薄，对吧？反而我们看到这个中共国它在这些外交发言的平台上面显示出来什么呢？一而再再而三的去强调这个中共国的底线，对吧？强调中共国他自己所需要去坚守的这个利益究竟在什么样的地方，无论是在这个经贸合作方面，对吧？还是在这个台海问题方面，其实我觉得中共国他展示出来的至少就是在他这个站在他这个立场上面都显得很有原则，是吧？这个很有底线。所以从这些问题来看的话，我觉得就已经很明显的给这个中美之间这一次的元首互通定了一个很强烈的信号的这么样一个基调，就是其实双方都是秉着可能说比较现实的这种态度，对吧？像这个卢比奥他这个作为国务卿兼这个现在的国家安全顾问，他所说的这些内容，对吧？既兼顾了这个美国他相对于国家安全所需要提出来的一系列的这种诉求，也兼顾到这个可能说是在外交方面他需要去和中共国进行斡旋的一些内容。所以讲白了，这些事情挺复杂的，对吧？所以这个一旦事情变了复杂之后，很多事情我觉得就没有那么好解决，或者说根本就不可能通过一场谈判或者说是一次外交走访就去解决很多的这种问题。所以我觉得大胆的去想的话，这个可能说双方也只能说有一些某些什么建设性的这种建议，或者说达成初步的一些框架，那就和之前这些什么元首会晤没啥区别了，对吧？还是老一套，然后习再派自己手下的这个马仔去跟这个美国进行一系列的这个接洽，然后又是这种不了了之的情况。所以这个中美之间的谈判讲白了已经进入了一个死胡同死循环。你要按照之前的这一套外交的手法来谈的话，最后只会有一个结果，那就是没有结果，是吧？就是来回往复的这样折腾。所以我相信美国他们肯定也是会有耐心上面一点一点的这种消磨。感觉
现在的这种中美之间的态度，可能说都已经到了一个濒临要去撕破脸的这样一种状态了，对吧？包括这个像早上的时候，路德说这个针对川普一系列接机的这些礼仪啊，什么都可以看出来，这个气氛不算非常融洽，反而有些阴森，有些恐怖，甚至有些威胁的这样一种态势的存在。这些我觉得都是很现实的一些问题，对吧？因为这个世界或者说是中美关系都已经到了一个非常非常现实的阶段。现实到什么呢？现实到可能说双方如果说想要起冲突的话，都已经不可避免。所以到这样一个阶段，我觉得可能说双方都没有必要再去装了，对吧？都是需要去想办法，能谈一些干货谈一些干货，能去解决一些问题解决一些问题，问题解决不了，可能最后还是需要去面临到摊牌的这样一个局面。路德，这个卢标说的这个就是其实你看怎么理解这些啊？首先啊，他说有合作也有竞争，是吧？因为这美国有人跟中共合作做生意，这叫亲共的，是吧？那都是我操美国大公司啊，你也不能说啊这些公司不要了。那也有反攻的啊，不亲攻的，不做中国市场的，这是50-50。这个力量可能就是美国政府唯一要做一件事，你知道，这就是指挥棒，他不会去像中共一样，我操啊，把草割了。美国是把政策调整政策，一点点调整，是不是？这调整政策的方式，让这种力量对比慢慢的此消彼长，亲共的越来越少。你看阿里啊，以前是吧，说去北京，那带至少30-40家企业啊，排着队都要去，是吧？那可能40-50家都有可能。现在不越来越少吗？越来越少，对，这就是一个迹象。但还有，肯定有。这个世界它是不断的往前发展的。卢比奥说的这段话其实就是啊，美国跟苏联的竞争，它不是这种逻辑啊。你跟苏联是吧，中间没有什么利益啊，大家都是我操一个铁幕啊，你搞你的，我搞我的，经济上没有任何关联，也没有啥美国企业在苏联，苏联企业在美，没有。但是你不能用之前苏联的那套啊，你来解决中共，因为时间已经不一样。或者如果你还那叫啥，刻舟求剑，是不是？你们绝对刻舟求剑。那新的形势，你不能抱怨啊！真正强者绝对不抱怨，你必须得现在的这种形势去解决问题，那必须得解决问题啊，对，是吧？那中共国对他就扒着你啊，是吧？就这种中美之间啊，就是相互之间啊串在一起，是不是？就是相互之间揉在一起，哪怕美国不那个，那没办法，因为过去几十年就这样的，就是复杂嘛，说白了。所以他就是这里头就是他说啊，某些领域对啊其重要性对美国而言不言而喻，但有些领域是不是还要存在合作？这是事实，记住，这是事实。他说的是现状，但是他核心上就是地缘政治上的首要挑战，这是关键，明白吧？啊，这是关键，是吧？就是不讲，现在就是啊，不讲什么意识形态了啊，因为跟苏联主要讲意识形态，但现在中共他把自己包装成，是吧？他跟美国一样，我也资本主义，我也是一样啊。华尔街什么都合作的很深，我也不搞计划经济一样的啊。他说我搞那一套，我就跟你美国啥都跟你们学，你美国有 NBA 我就搞 CBA 是吧？你们有意甲我就搞
中超有英超我就搞中超，有意甲我就是中甲，啥都跟西方学，是不是？啥都学，你不能不让别人学。你说你不能学，因为这个世界上你说你不让别人学，这个是站不住脚的，站不住脚的。你说我就不让你学，我就学你啊，你能把咋地？你不可能嘛，他就我就学你啊，是不是？我就啥都模仿。你有宝马，我就做出那个前脸跟宝马一样的，后脸跟奔驰一样的，对，他就死皮赖脸。那你有啥办法啊？你不能说哎呦，是吧？抱怨，懂不懂？你也不可能用，因为和前苏联的完全逻辑不是一个逻辑了，对，所以对美国来说，是吧？解决问题，他肯定是要有新办法，是吧？新办法，但是它是地缘政治上的首要挑战，这是定性的，懂吧？这是必然的啊！这说白就是生存威胁嘛，就这么简单啊！这一点点在改变这个，说白了，就美国政府这叫司法，比如说这一个个案子，它一点点在改变这个社会整个的生态，懂不懂？它这个东西要时间，一点一点把它建立起来。比如说卢建旺这个，你放到几年前联系中国政府，中国政府说，哎，小卢那个我们这里要搞个啥会，你们帮我们的运，这算不算中国代理人？那绝对也算啊，是不是啊？那以前不抓他说，哎呦我们中国政府要去美国招商引资联系个美国华人美国华人帮他介绍哪些那个，那算不算中国代理人？你说那别人说我靠，那帮你挣钱你就算我要联系华尔街的，联系了那就算。现在为啥以前就不算，现在就算？所以这不都是慢慢建立起来吗？是不是这个逻辑吗？所以法律上一点一点，你是吧？还有人心上，但是呢，美国是不是他在你像能源危机、粮食危机这些东西，它有几个主推的？我跟你说，情报上、军事上，记住这绝对是主线，懂吧？绝对是主线，在主推。你看这中央情报局、中情局，这个人是现任的官员到参议院作证。第一，他肯定，你想想，现任的官员 ，CIA 的官员作证，如果没有得到CIA， 比如说这整个系统的认可批准，说你去作证，他来作证，明天就丢工作然后 CIA 立马说因为他换届了嘛，说白了，因为新的 CIA 是新的拉特克利夫了嘛。明天如果是拜登政府那时候，他说 CIA 局长，如果你去作证，很简单，此人泄露国家机密泄露情报，给他抓了。谁能做那现在能做，说白了那就不简单，他一看就是一个国家行动，只不过用这种方式表达出来，是不是？他很多事情都是这个意思，你怎么看斯蒂文？因为我刚才说了嘛，现在卢比奥这个身份很复杂，是吧？他既代理国家安全顾问，他又是国务卿，所以他有时候针对国家安全的时候说话很强硬，非常有原则，但是在外交层面上，他又要转换他的这种话术，是吧？又要显示出他有这个外交辞令，所以我觉得他可能说他在处理这些问题上面的时候比较职业化，比较能分得清。但是我们看他说话的时候，什么时候国务卿，什么时候是这个国家安全顾问，可能还真的一时半会儿拎不清，对吧？所以就会产生说怎么这个卢比奥按道理说很强硬的，但是说了一些很婉转的话，很需要去让别人再去寻味的这些话，那有可能就是他的外交辞令嘛，对吧？
但不代表说，这个美国的这种外交的政策，或者说在国家安全上面的这样一些策略就会发生很大的改变，反而能展现出来这个美国官员在一系列问题上面所表现出来的这种职业性的态度，对吧？再包括说这个美国内部所针对的这一系列的这个调查，它讲白了嘛，也不会因为某一些原因，它就会产生一定的这种影响，反而它相对来说是比较独立的。像我们看这个卢比奥的事情就非常非常明显，对吧？因为他一人可能说身兼了很多很多的这种职位，之前需要有2个人去担任，这个拜登政府什么布林肯跟沙利文要去做这个2份的这种工作，现在这个都由卢比奥去进行代理，所以就很多事情嘛，我觉得就是要显示出来他要更加有金砖的这种职业性，或者说是能展示出来他在做这2个职位当中所展现出来的这种不同，对吧？并不能说我就一个人，我针对所有的事情我都一刀切。什么叫高级？高级就是你可能说在处理一些复杂问题的时候，我游刃有余，我可以在当中抽丝剥茧去把这些问题全都给处理圆全了，对吧？而不是说就像我们觉得很多事情可以很决绝，可以很用强烈的手段去处理，的确有些事情是可以这样处理，对吧？但未必能得到非常好的这个效果。现在之所以这个美国政治会玩得越来越高级，这个世界上面的局势越来越复杂，就是因为很多事情你是需要用更加高级的这种手法来进行处理的。就像可能说之前打球，我只要有一招绝，我就可以这个冠绝整个联盟，对吧？但是现在不一样了，现在可能各方面对你的条件都很苛刻，并且要考量你在这个处理复杂局势上面的这种能力，而不是说一味的用强，一味的用这个暴力粗野的手段就能去处理好很多的这个事情。更何况卢比奥还有这么多的这种身份，而且要处理这么多的这种问题，所以的确我们在看这个中美外交的事情当中，可能我之前也很天真，对吧？我之前可能也很单纯的想着，某些时候这个中美就已经没有办法去进行共处了。哪怕在这个中美出现很多这种信任危机、外交危机、情报危机的情况下面，可能说他们都是需要去装出一副好脸，然后想办法把一些问题再坐下来好好谈一谈，对吧？但并不代表说这个中美之间的关系就有这种愈合的可能，反而我觉得就是在这个他国内一系列针对中共国的案子的这种基础上面，就显示出来可能真的留给中共国的机会不多了，美国人的耐心也不多了，对吧？我们一直都说这个无论是国务卿也好还是总统也好，高级打工人嘛，这可能说是顶级打工人，但是它的本质是什么？本质还是需要为这个宪法来进行服务，对吧？要为这个美国所有的选民来负责，为他们来打工。所以很多事情并不是说要依靠他们的意愿就可以主宰了，对吧？它是需要考虑各方面的这种利益，就好比这个路德之前说的，美国50-50，对吧？有和中共国做生意的企业，也有不和中共国做生意的企业，你2方面都需要去考虑，并不是因为你的政治立场或者说你的政治态度趋向于某一方面，你就要舍弃另外一方面。你要解决这些问题的时候，你就必须要考虑到这些利益相关方，这个涉及到这个利益相关方的很多问题，你就必须要去站在这个利益相关方的这些人的角度
去考虑问题，对吧？而不是就一味的要求，你就不能这样做，对吧？我们现在国家到了这样一个地步，我就不允许你干什么干什么。那这样的话又跟独裁有什么样的区别呢？是吧？针对中共国去解决很多问题，我觉得第一步就是什么？第一步就是你自己不能变得跟他们一样，你要去用成熟的眼光和思维去解决问题，可能就是需要我们看到，要花很多很多的时间跟耐心，再去继续的打磨，等到可能说是再牵扯到某一些原则问题的时候，才需要去摊牌，对吧？但是可能说美国的这个进程，或者说是时间节点还没有推进到那一步而已，所以他们还需要在一定的这种约束和框架下面去处理问题。但是我相信如果说这个中共国再继续这样作下去的话，或者说这个谈判一而再再而三的让人感觉好像就是这个样子了，半死不活，对吧？没有任何起效，那可能说大家也都会对这种谈判失望。人的耐心都是有限的嘛，所以我觉得可能说给中共国的机会的确不多了。这一次川普来这个中共国是给足了他面子了，对吧？但是中共国如果说一味的不识好歹，或者说是还是按照他之前的那一套思维惯性来做事情的话，我觉得可能说真的会让人感到心灰。路德。然后卢比奥接受福克采访还说，他说我的看法其实一直没变，那就是中共国有一套计划。我的意思是，他们显然自视甚高，他们深信自己将成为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而且他们会超越美国，并且他们已经制定了一套实现这一目标计划，他们正在执行那套计划。我不怪他们，如果我是中国政府，我也会制定同样的计划。但我们则不这么看，我们不希望看到任何，我们并非试图遏制中国，但他们的崛起绝不能以牺牲我们为代价，他们的崛起绝不能建立在让我们垮台的基础上，所以在这一点上，我们注定会存在分歧。这句话不就是战略决胜的另外一个翻版的意思吗？是不是？我跟你说，战略决胜文件100%成为美国分析中共的最高的说白就跟那 AI 学他妈最底层的东西一样中共之前有崛起计划，但是呢他说比如说实现中国梦，美国没啥意见。那实现中国梦妈的2019年就都已经看，之前习上台就一直该搞什么是吧？崛起强大要什么 GDP 增长不断增长，你看美国一点事都没有。关键就是后面那句话，但他们的崛起不能以牺牲我们为代价，看到没有？就是中共正在执行的这套计划，就是战略决胜，就是习的那个，就是这战略决胜就是牺牲美国，懂不懂？他们有一套计划，正在努力执行这个计划，这个计划就是牺牲美国，说白了就是要战胜美国，战略决胜就这个嘛，说白就这意思，是不是？所以核心的这个相互的冲突，很长一段时间，核心特征就是各个点它都会必然的，这说白了就习主动挑起的，是不是？你崛起没问题，但是你不能弄死美国，你这些各个点都是弄死美国，是不是逻辑？史蒂文你怎么看？史蒂文肯定下线了，所以你看他各个点他都是弄死美国。美国其实从国家战略层面已经看到了这个重要的这个看到了证据，说白了得出了结论，这是关键所以卢比奥的意思就是说白就是接下来全方位的各种冲突迟早的事会越来越大，必然的，懂吗？
啊，因为他是那套计划与美国国家利益必然发生冲突，他要取代美元，他要把美元，把美国彻底瓦解啊，要颠覆美国，要把美元所谓的霸权给它弄掉啊，美国的全球军事弄掉，是吧？美国的这么